吗？这个问题哦，应该是说你要去越过我，再问我的这个，你应该要去帮馆长去广播一下，有没有接洽有？那我们有没有股东开会也有？那有没有要配合也有？哦，就算有也没有现在，因为我打算要自己建的，资本比较大破亿，那已经有合作的对象，已经有合作的对象，这没有大问题。对，你是新竹人吗？那你单独台大对不对？那可是我开那边，你还是在台大啊？啊，我问你，我讲一个故事哦，我招募的故事哦，我的管什么人都会来，在招募的时候，可是我的主管会筛选哦，就是你至少要有练过，而不是说你可能昨天 7-11 我也没有去过健身房，因为连跑步习惯都没有，然后说我要当教练，我想要受训。所以说我们现在很多前15天是不教人家任何东西的，因为一开始我们教人家，很多人学一学跑掉了，因为我们教东西很多，你去外面可能要付20-30万才学得到，可是我都没有收费，因为你是我的员工。所以现在前15天是所谓的试打跟体力期。好，我讲一个笑话给你听哦。10个应征到，有11个都会说你刚刚跟我讲的那句话，因为每一个人都希望上，对不对？可是很多人受不了是格斗这一块。哦，那理由就千奇百怪哦。我们以前第三天就实战了，我觉得这是必要性的，穿戴护具，然后就下去对打。讲难听一点，如果你没有任何的基本的武术观念、格斗观念没有学过，你上去讲难听点就是被揍。那你说有没有必要？你说哎，观众太残酷了，没有。今天你要当个教练，你要当格斗教练，你不用你不能打当什么格斗教练。人家说练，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心态，就是你要够胆量，不然你真的不适合，你真的不适合。你站在擂台上，你真的不是那种压力会更大，而且你以后比赛，你压力也会更大，所以这是随着你的心智，哦，所以很多人被打完之后，开始了嘛，哎，我妈说这个好危险，所以我要离职。没有，我女朋友说这个我以后怎么样？我如果受伤了，我就不能去比健美比赛。有没有说健美很棒的？有，她也是这样跟我讲。所以，努力。跟我什么都可以这句话我听多了哦，不要用嘴巴讲，我常常讲，你看我的影片，我真的不要嘴巴讲，秀你给我看，秀出来给我看，撑得过就是撑过了之后你还要学习，因为2个月其实只是个基本，你后面还有很多东西要学哦。现在讲一下我们的测验规定，是卧推是Tommy，我们的卧推是标准，不是第二阶段，是第一阶段。哦，卧推要体重 1.5， 然后深蹲第一阶段。卧推 1.2 哈，深蹲 1.5， 硬举2倍，这是第一阶段。就是2个月之后第一阶段的测验，就是建立三项，用自己的体重下来乘。那第二阶段就是身段用的，它会更高。哦，它会更高一点。那女孩子的比较不一样，女生的就0.8啦，女生天生比较弱势，所以女生的会比较不一样。哦，希望如果真的有开学你来，是可以坚持的哦。哦，在社会上生活是一个非常残酷的。哦，你要进入到了场馆当中的教练也是非常残酷的。哦，是非常残酷。但是当你结训之后，当你有才能之后，你我是一家人。你就是我的家人，我有责任跟义务照顾。我对我家人就是这样。可是你不要当个坏小孩，就没有逐出家门。哦，还有什么问题？健美跟健力可以一起练吗？哦，我就是一起练啊。可以啊。那一个礼拜的话怎么排呢？假如是健美的话，各个肌群练；那健力的话，练动作。我讲一个最基本的观念哦。单关节跟多关节，哦，你在
做健美跟健力训练的时候，因为健力训练就只有三项，就是卧推、深蹲跟硬举。那健美它是全身肌肉都要要求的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你懂我意思吗？比如讲说我在做腿的时候，我就不能像深蹲这样去利用我的屁股，我要把它拆开来练。所以你会看到很多选手他有特殊的机械式的练法，所以我说刚刚就讲了，机械式是不可或缺的。他可能单腿在那边推，他可能两腿他在做一个行程一个阶段这样推，可是他之后他又做硬举的这个全身的，所以他是同一个拉伸的，只是出来的程度是不一样。就是你有没有办法把所有身体的关节跟肌肉联动起来做动作，它就是变健力了。那你拆分开来，它就变健美了。那一样是饮食的控管很严格，就是健美。你大吃大喝像那大力士，就是健力士。他们只练三项，所以你看到练健力，通常手背都不出健力，因为他们没有二头弯举跟三头的动作，也不会有上拉的动作，因为他们要的是扩背的直拉的动作。因为卧推的时候，他们就是要抗结肌群，背阔肌要很强悍，所以他们要这个动作，他们没有这个动作，所以他们背不会很 V， 也不会很宽，大家懂我意思吗？可是如果你要再做健美的话，你就是多这几个动作，也就是，可是都很辛苦，都不简单。哎，力量上如果以危险程度来讲，是健力很非常的危险，你可能一个不好就GG了，懂我意思吗？因为他要追重量，很危险。对，护具一定要必备，不要省这个钱。哦，像馆长要带一套4000块，好贵啊，4000块！妈的，LV包你们他妈的几万块拿？4000块，10年了，我那要带10年了，还在用，值不值？值啊，10年，护具也是一样，绝对要买。哦，还有问题吗？那个就是刚才第一讲健美健力，然后也有体适能，想问一下你对街头健身？你会好像刚输你啊？街头健身的看法，我个人觉得是它是一个技术的表现，技术的表现。它跟体操其实我觉得是，它等于就是一个街头体操，它是一个力与美，就是说力与美的表现，而且它不能过重，所以它的训练里面没有深蹲这个项目，因为在街头没有办法深蹲嘛，对啊。而且深蹲以负重扛跟深蹲来讲是一个危险动作，因为人是不稳定的因素。那他的所有的诀窍都是在单杠跟双杠上，没有错嘛。所以他锻炼的肌群来讲的话，是以支撑自身体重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如果你要去比这个赛去做这个动作的话，是非常非常好，够用。可是当你要增加肉量，就是说当你穿着衣服要。像我们田哥这样，哦，因为我太大了，田哥这样，哦，田哥愿意来秀一下，我今天难得让大家秀一下，大家鼓励一下。他很难得哦，这是我们台湾很多连霸，很多人每一年连霸的这个，哦，田哥秀一下，田哥秀一下这个，哦，他的这个，哦，大家看看。好，来给他秀一下，有看到？对，有看到。哇！哇！哇！有看到？好，来大家鼓掌。所以，街头健身当他在做这个，他在做这项技术的时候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我没有办法做什么慢慢哇，好漂亮动作慢慢上来什么，我没有办法。可是，在街头上，我们展现自己的自信，像田哥这样展现这个 power 的时候，他没有办法。或者说，我们秀影片的时候，我们在硬举，哦，在卧推，在这个深蹲非常大的重量，人家看到哇，大力士，他也没有办法。所以这是拿张飞打岳飞的概念，没有谁是真正的对，那就看各位要的是什么，是要的是像这样，有一天
你走在路上，呼，这样吗？还是当你在健身房，你在影片，你在过做一些卧推200，操，懂我意思吗？还是你在拉单杠，说哇，暴力上，这个不一样的东西，这不一样的，不是这个不是我们的范畴，这不是我们的范畴。可是以身体健康度来讲的话，没有谁对谁错。我没有谁对谁错哦，因为他是这几年新兴起来。可是你囚徒见面那本书，我就非常有意见，那就看影片，非常有意见哦，因为他里面有写到是说，他可以超越健美跟健力的力量，这我绝对。有没有一个街头健身的去比健力比赛？国际都有，或者说大力士比赛，那他凭什么说唯有街头唯有囚徒健身的这些动作才能带给各位？才能超越，还可以超越杠铃跟哑铃的训练，这是不合理的代际。哦，还有问题吗？我想再请问一下，就是你是建立跟建构的概念，他就是我想问一下，说你会把，就是像通常如果做建立动作的时候，他三项动作都要大动作，像卧推或是硬举。那如果说你卧推的时候，第一个动作就练杠铃卧推，然后就练到几乎是极限的。就把体力耗的都快要炸开，那后面还要在后续做那些健美、机械式的力量就会掉。可是我曾经看那个外国的健美，他们都是喜欢用机械式去练，然后练完基础，像是先做机械式的上拳推，再做哪里加拳之后再开始杠铃卧推。那我说不解他们都练完的效果。你看到的只是单方面，因为每一个选手哦，就像田哥跟我还有我们一些练选手，先后顺序都会一直跑。我们没有一定第一个是什么，可是大部分会采取的是像我是健力跟健美一起练，我一定把健力的标准动作先做完，然后之后用机械式，我说不会砸到自己，我们再去把所有的肌肉感受度的这个力量跟所有的电池把它耗掉，再更彻底。因为基本上你做健力三项的时候，你就有运用到它，你只是回够看两点，我训练的更彻底，因为我们要的不只是一个肌肉的一个横面，比方上胸、下胸，哦，还有立体度、夹胸，所以我们都会做。可是我们前面有做健力的动作，所以在力量上提升也会有，在这个肌肉的成长度也会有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对，然后一直要变化它，没有一定的一个模式先做什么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哎，啊。先吸饱，然后那个空气跑到核心里面稳定之后再 squat。然后我想说，因为我后来就是有照这样做，然后硬举我也是这样去尝试，然后我发现其实还蛮累的，因为我发现周边很多朋友都是乱弄一通，就直接用推，就是直接给拉的。但是只要核心稳定，就像我做机器前弯的时候，我就用这个方式去做，这样子是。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在力量上，在健力上，大力量的爆发上来的时候，一律都称为无氧运动。无氧运动最基本就是，没有办法呼吸，空气流量进来的这个东西，在你出力这一段。那他刚刚讲的是我在教的，不只是我在教，所有健力的选手通通采用，而且这也是一个安全跟稳固。为什么？因为当你的空气充满你的腹腔的时候，我们吸气加上腰带的时候，我们是把腰带，我们利用到这个技巧，这是这种技巧训练的时候，是把空气，所以你会看到很多其实他有腹肌，可是他腰带爬上去的时候变大肚子，蹲下去说肚子好大哦，那是你们不懂，因为他故意把空气吸进去憋住，是不是？我们里面有一个安全气囊，我们就不叫不会去前后滚。因为就算你的肌力再怎么强，可是当你的两倍体重一上去的时候，你的两倍体重一上去的时候，你的身体的肌肉还是，那我们做一个帮助性，空气灌进去之后，用力向下挤压，用腹肌跟空气的这个原理，还有腹腔都充满了空气，它整个身体就很稳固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下去上来的时候，因为头会晕，是因为你不习惯，身体没有办法习惯这种训练，所以在健力训练里面有一种叫做连续蹲四下，连续蹲五下不休息。我稍微示范一下，他们大部分就是这样哦，做起来动作像这样，
他们没有休息，中间间断是像火车一样，哦，大重量。进来，哦。来，然后你会觉得好晕。懂我意思吗？可是它就是要让你的身体习惯这个憋气，不要泄掉。像我们做卧推最大肌力的时候也是要吸气，因为吸气拱腰，拱住了之后呢，下去。如果你上来的时候把气吐掉，你各位可以身上，马上推不上来，泄力，泄掉。你懂我意思吗？胸腔的问题，胸腔有气就会巩固，跟你的背阔肌、腹部都是会巩固的。哦，这个要讲很久了，这个要实做了，这个没有办法讲，这样你懂我意思吗？要实做的东西，对。啊，问你最后一个问题好不好？九点了。那馆长，你对生酮饮食有什么看法？啊？生酮饮食？什么叫生什么？生酮饮食？我比较不懂，何谓生酮饮食？就是吸收高脂肪、高油脂，然后在正常营养下面，不吸收，它可以达到什么效果？它号称可以达到什么效果？可以降低体脂，然后肌肉量提高。来棒腿。哦，我，他这个不成立。如果是这样高油脂饮食的话，麦当劳是全世界健美选手最爱的，有多油来多油。你懂我意思吗？高油脂饮食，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你懂吗？这个是台湾人发明的吗？我是看国外选手。国外选手，对。我这是一个不是长期，就是一个短期。没有这种事，没有这种事，不过合理。我们国手都在这里啊，对啊，不要说我们国手啦，我跟你讲就是不可能的，不可能的。油脂我们是恐惧的，我们会很排斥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油的东西一定很排斥。不然就薯条，我刚刚讲过了嘛。薯条它本身马铃薯是很好的一个碳水化合物，等它经过油炸吸的时候，高油脂那，哇，先来30包啊，30包我就大鸡鸡了，对不对？30包啊，而且肌肉分明，肌肉切割度都很那个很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这种事情哦。还有一个，刚看到这边有一个，有一个问题是，有没有要问？好，给女生一个机会。因为现在是台湾近几年来健身风气很流行，然后就其实有很多就是女生开始就是接触重训，那但是身边还是会遇到很多人就觉得说，我不想跟你不一样，我不想跟你的生长肌肉一样，那就是想要请馆长就是可以用几句话然后勉励一下台湾的女性。跟 L 姐有仇的。我应该这样讲好了啦，哈。现场各位男生啊，你们是罪魁祸首。你懂我意思吗？女孩子她身材好的目的是，就算男孩子身材，但女孩子身材好的目的是，所谓的身材好有很多种类型，你知道吗？丰腴啊，瘦啊，白啊，黑啊，运动型啊，应该是说你们各位的审美观才可以改变女孩子的这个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普罗大众的审美观，为什么美国他们喜欢真的是翘臀、蜜臀，然后腿各方面？我们今天不要讲，我们今天讲的是生活机能性就好了。以健康来讲，许多人都是用这种有氧的方式来做，它是非常不健康的。我们前面讲过都耗损。那在重量训练上面，的确都带着各位非常多的好处，而且很多人都认为说，练起来会跟男孩子一样，这是不可能。其实上网查，会查到说非常多的相关文献哦，说其实做重训是不可能这样，不可能。什么金刚芭比啊，什么哦，像我们这个，我们的会务也都在练哦。看起来像金刚芭比，对，我们馆内很多女教练也都在练，而且他们练，搞不好他们举的，他硬举可以举100，他体重只有50，
他的身材非常好。对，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，有时候你知道吗？有时候是当他信某一个教派的时候，这个没有办法改变他，你懂不懂？这没有办法改变他。然后我讲一个，我讲一个历史，一个事实哦。当然，我昨天我老婆又看那本书，它上面写到一个历史事实。他那本书叫《卡内基》啊，大家知道旧书啊，里面有一个，里面有一个，我们没有办法去改变一个人的坚定思考，就算他是个罪犯也是一样。如果他非常坚信这个东西的话，你也不需要去改变他。有一天他自己会知道，他就开枪，一直讲一讲，越讲他越厌烦。那里面有一个是囚徒哦，他是一个死刑要被，我刚才在车上才跟我老婆在讲，他到上车的时候，他就觉得说，他跟要上电影的那一刻，他跟大家讲说，我觉得我是善良的，我觉得我没有做错任何的事情，我觉得我是善良的，我对这个社会是有帮助的。纵使全天下的人都恨他，都觉得他是混蛋，他还是觉得他自己这样。所以如果你遇到那种人，就不要跟他多多解释，对不对？然后他这个罪犯怎么杀人？哦，他动不动下车拿着枪，对着无辜民众就扫射了，害杀死了非常多的人。他说他是善良的，这是信念的问题。如果他认为他不用，他认为跑跑步，那就跑跑步嘛。他认为怎么样就怎么样。时代会变，时代在变哦。有一天，他会每一个人都可以有权选择自己的这个什么。就像网络上，我刚刚有看到有人在争辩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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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对不对？那你跟他再说再多，我只能说重量训练。我只能讲这句，重量训练的确会给女生非常好的身材，而且也会比较开朗乐观。而且也会给你带来一点点的基本保护力，不是柔弱女子，女孩子最怕人家说你很柔弱。如果你有运动，有重训，如果你愿意来到这边学格斗，那可能会把男孩子追着打，也不一定，对不对？可是你怎么可能就一直说服他？因为这个过程是很辛苦的嘛，这过程是很辛苦的。当你看到我们田哥站在台上展现大家，大家会哇哦。那这种哇哦，这种荣耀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，人家受了多少苦，那你也想要这样吗？你也想要这样吗？那你就得先经过人家走过的路。可是有多少人在这条路上停下来往回头走？很多，所以才会有冠军的产生，才会有偶像的产生，是这样子。还有问题吗？最后一个，我要。你刚用过了。只给别人一个机会，有没有？来，力竭跟健美的关系。所谓力竭的关系，就是说，当你训练到你觉得没有办法再举起任何一下的时候，然而，你还是要鼓励自己做到没有办法再做，哪怕半下，哪怕。身体用代偿的角度，当然是不能受伤，去做，这就叫力竭，把你的这一组的所有力量耗到尽，而这个程度因人而异。有人觉得一点点痛，哎呦，我力竭了，怎么办？有人觉得哇，做到已经哇，屎都快喷在卧推椅上面，他还要推嘛，对不对？男人的力竭，哇，刚刚大了一包，这也是力竭。所以说。程度不一样嘛，那做力竭，我是建议说最好就是一个扶手。有时候力竭就是很危险嘛，会掉杠，看什么像深蹲啊，像卧推啊，这个危险动作又会压到。而机械式的就只是怕那个健身房教练忽然关心你们，因为你一力竭就砰一声嘛，对不对？先生，不要摔我们的器材了。像这样子其实都 OK， 你懂我的意思吗？而是不要做到受伤。哦，受伤就是你可能抓一个三组的一个动作，你再多就不太好，因为后面还有动作。好，那今天非常高兴，因为我还要留时间发给大家纪念品，非常非常的感谢各位愿意坐在这边。那这是一个历史性，一个大家都参与在其中。那
我有希望一点，大家帮馆长宣扬这个正确的观念，不一定要来，我不一定要来我这边，不一定要，不一定要 ，no no， 不一定要来这边花钱，不一定，不用，把好的观念带给周遭的人，去共陪馆长共同开创这个台湾自霸的理念。我们台湾人是很强悍，我们台湾人也是可以当张东明，我们台湾人别人可以，我们就可以，只是因为政府不支持而已。男人一人一份礼，好不好？观念上，观念上，各位，我们是台湾人，好，我们不要，我们朝正确方向走，正确的方向，这是正确的事物。我希望，馆长死了之后，各位都还活着吧，因为都差那么多岁啊，馆长37岁，哦，可能未来掌握在你们手上，我希望。你们未来有机会当大老板的人，或者说一样替台湾尽一份心力，体育界，哦，体育界尽一份心力，格斗界尽一份心力，尤其是格斗界非常冷门，可是国与国之间非常多外国人常常在讲，台湾人不能打，台湾人不能打，多难听，所以我们台湾女人去夜店都是他的，台湾人，各位真的，我亲耳听到过。这不是我先提国与国的概念，真的，很多外国人非常瞧不起他，不能躺，中了咳嗽。昨天有人在 FB 上讲，有靠北教练讲座，打什么？你们又没有国际团队的支持，啊，自己玩自己的打什么？台湾打什么？我操他妈的嘞！老子他妈的台湾人还要他妈打咳嗽，还要外国人来教啊？还要经过外国人同意，还要外国什么支持？我出钱的还要什么支持？支持你妹啊！他还是台湾人，他讲这种话。台湾人不要扯台湾人后腿，台湾人也是可以强悍的。我问田哥出国遇到那么多选手，要不是说国情之间的关系，因为国与国比赛人家办的，我们选手会差吗？你自己人就瞧不起自己的人，台湾人怎么在国际上发光发热？对不对？大家如果是个热血男子，或者是个台湾人，麻烦尊重，麻烦哦，这个自尊心要先踩好。今天哦有点严肃了，是不是？要开玩笑学习，说的是真的了啊、哦。那今天非常谢谢，那待会大家就是领奖品时间，领一下纪念品啊，挂上手上挂着。这个我们都花了多成本做的 ，no pain no gain。MAG、哦、上面有写、哦、代表我们馆内的精神象征都在上面的，馆长今天带来送给大家，这次都是成本不用钱给大家， OK， 今天谢谢大家。